有啥话，那一整个12月份都是充满了节日的氛围啊，走亲访友，大家互相交换礼物，也向自己喜欢的人表达爱意，共享快乐和喜悦。那么说到礼物，我最近入手了一个非常适合送礼物的数码好物啊，就是来自樱桃家的新品耳机，叫做 HW2.2。那这是一款定位在游戏电竞属性上的3模连接耳机，它外形非常的极简啊，一共有4个配色可以选择。那本身的设定是春夏秋冬，其实区分开就是米粉黑蓝，那我第一眼看中的绝对是这个黑色啊，那搭配上这个侧面会亮起的这个樱桃灯，这就很 cherry。然后黑色的这种沉稳冷静感呢，配上这个超级圆润的车厘子，很饱满，张力很强，然后电竞感呢就有了。那当然，如果是送礼物组 CP 款，就这个米色的也是非常的软糯纯净啊，它还更多的是一种复古但是很优雅的气质。那粉色也会很俏皮，蓝色也会很清爽。论调色，樱桃的品味一直很优秀。那我们开箱的时候就会看到有同色的数据线、外置麦克风，以及一个 A 口和 C 口2合1的 2.4G 接收器。那这个对于从前的台式机朋友们来说， 2.4G 连接还是很有必要的。然后我用的是蓝牙连接，一副连接在我的主机上，一副连接在我的手机上。那接下来就从游戏属性和音乐属性2个方面说一下我的一个感受。那首先游戏方面呢，当配对成功之后，我们戴上耳机就会能明显感受到它的包裹感还是非常贴合的。那左右下拉衔接的部分其实是隐藏的，这个是金属的支架啊，然后圆弧的整个形态都是非常舒适的，佩戴感非常好。然后它耳包的这部分蛋白皮其实是非常柔软的，但是这个海绵呢又用的是那种用料比较扎实的，可以有效的隔绝外部大部分的噪音啊，那起到一个环境降噪的作用。那当你进入游戏之后，你就会发现它的音色非常的清晰，是那种登录点选都会咔嚓咔嚓那种音效的那种很透亮，然后直击脑中心的那种感觉。对于日常的英雄联盟或者是 PUBG 来说呢，技能音效是很高清的，就是打团战的时候你是能听出那个层次感的，然后蹲草丛啊或者躲墙后，你都能感受到车辆行驶以及进场的一个脚步声，很清晰很清澈啊，确实是一个助力游戏水平的一件利器啊。而且全程耳机是没有什么存在感的，就有一种你自己的耳朵在环境中判断的真实感。那同时所有的操控都会在左侧的这个面板之上，上下左右4项定位，那这个是闭麦的音量加音量减以及一个接通挂断键，整个的表达非常的直白，非常的简洁，完全闭眼盲操作，体验感是非常棒的。然后它的麦克风呢其实是有2套的，一个是我们看到这个外置的可以插拔的这个录制的效果呢就会更清晰更真切，但是即使你没有使用这个连接的麦克风，它也是有一个内置的麦克风的，所以如果大家出门佩戴它接听电话也是不用担心的。那接下来我们就说一下音乐方面。那樱桃大家都熟悉啊，一个搞键盘的，那没想到它在音乐圈其实还蛮吃得开的，就是我日常听歌本身就用的是 QQ 音乐，那好巧不巧 HW2.0 这款耳机是 QQ 音乐真品认证的一款优秀外设。那这个其实不是白说的，当你用手机连接后打开 QQ 音乐就会自动弹窗啊，然后还会给你安排一个专属的音效。那到这里和刚刚的游戏区体验完全就不同了，它忽然就hi-fi了。如果说游戏中的那个音色呢是很清晰，然后高保真，像是晴空万里，然后战场上的风吹草动无一遗漏。那进入这个音乐模式之后呢，就是现场演唱会，有环绕有解析，歌手就在你面前，舞台就在你面前，咱们就是演唱会里面最 VIP 的那个位置。然后听 pop 的时候情绪是非常饱满的，是那种可以独自在家戴上耳机就可以满屋起舞的作用力啊。Life's a cakewalk full of challenges. Go to Russia, see the Red Square, Lenin's body lying dead there. From Kyoto, Hiroshima, watch the black cloud crawling nearer. There were riots in America.Just when things were getting better, all the things I've done and seen, still I don't know what life means. 然后说到满屋起舞，其实就是说我带着它整个家到处走，手机不动，我四处乱动，隔了几道墙是完全没有延迟和断续的情况的，然后没有线材束缚，也没有头箍的那种紧迫感，所以它如影随形，就非常的快乐。所以它的稳定性非常的好，非常的靠谱。好，那我们说一下最后它能让你下单的一个原因，就是它的价格399元，它满足了我们对一副游戏耳机的所有幻想。3模连接，外形简约好看啊 ，Cherry 国际大厂出品，它的做工和细节都是非常精致的，你送礼物也是那种看起来就很贵，但是又非常实用的一个选择。
所以这4张花的非常值，那着重推荐给那种开黑的小情侣。耳机这个东西它其实很长情的，它会增添很多快乐，很多激情，然后每次当你看到这个樱桃的信仰灯亮起的时候，都会心潮澎湃，可能多年之后你看到它依然经典永不过时。那本期的分享就到这里，我是阿花，谢谢大家，拜拜。